80岁的李国尧一家三代五口，居住在广州市荔湾区的西关。这座近百年的老宅，在漫长的时光中，记录着一家几代人的起起伏伏、生老病死。飞食提子。嗯。你好。哎呦，拜拜！哎呦，好甜，好甜，好乖。哎，谢谢。没有骨头。生于斯，长于斯，和许多西关人家一样，李国尧一家在遮风挡雨的祖屋里成家立室，开枝散叶。我父亲是建筑工程师，这个房子已经有差不多100年了，是1922年我父亲买地建起来的。建起来以后呢，一直是我们家里人住了。我小时候偷看我爸的那些东西的时候，哎，看到一张那1922年的一个写着我爷爷名字的屋记吧，哇，这个房子好老，比我年纪大多了。这座房子由李国尧身为建筑师的父亲亲自设计并建造。房子分为3层半，一层是客厅、厨房以及卫生间。一楼和二楼之间的夹层是李国尧老夫妇的卧室，二楼内侧是李国尧女儿夫妻的卧室，白天作为客厅，晚上则是小外孙女休息的空间。3层是李国尧的书房，在这里储存着他大量的书籍和藏品。虽然这座房子在修建之初气派又现代，但如今显然已经不适合年迈的李国尧夫妇了。那我现在都不能上了，就这样爬上去了，慢慢的来。有时候他们跟他们收拾房间啊，晒衣服要到三楼啊，没办法了，就爬，慢慢爬了。我是非常心疼他们这样上下楼梯的那个样子。我妈妈是比较讲究那个生活的那种人，她不会把衣服晾到那个街上去。他会拿到三楼去晾那衣服的时候，我觉得他太辛苦了。楼梯陡只是一个方面，这个房子最大的问题就是热。本来我二楼那个楼阁里面是有空调的，后来那个小阳台啊，城管经过了，说我们这里很危险，就不给我们放空调的外机。好了，前几年拆了空调，就一直没有空调，有时候买个冷风机哦。冷风机啊，风扇啊，这样哦。顶楼的空间是整幢房子最热的地方，尽管这样，除了吃饭和睡觉，李国尧一天大部分的时间都在这里度过。这里有家族的记忆，更是他一辈子的心血所在。租是大概有4万多尺，两个抽屉是医学，两个抽屉是足球的，广东省制。关于足球部分就是我写的，足球部分是我写的。不仅仅是满墙的藏书，所有与足球有关系的东西，李国尧都收藏。一共有560多面球衣跟队旗。遇到一个大问题就是保管，这些球全部是好像剥皮一样，已经起了裂纹了。在李国尧的这些海量收藏里，还有一些他心底的骄傲。广州日报，这个不是我了，新体育第一期就是专门写我的，这个是我的。几十年来，这个顶楼的空间见证了李国尧从追风少年到如今垂垂老去，但是也是在这里，他偶尔能够重温一下年轻时候的梦。
房子和人一样，都随着时间的流逝渐渐老去。之所以不愿意放弃这座破旧的老楼，也因为在这里经历了太多刻骨铭心的时刻。这房子塌的时候是1984年，我在洗碗的时候，突然间不到5分钟，就听到外边轰一下，我以为发生了什么事情，一跑出来看，哇，原来3楼全部塌下来了，我都傻了眼，当时都不会说话。我最担心就是我那小孩的安全了，我以为两个孩子没有了，哎，自己这心里都不知道怎么形容，叫不出声。大砖瓦全部塌下来，那人还有吗？我就拼命的就花了这些。后来我听到后边那个大女儿说：“妈，你在干什么啊？”她偷偷爬到墙体里看猫。啊，我说天哪，是猫救了他们。我就跑抱着她哭了。我说哎，谢天谢地，我陪她保佑。光阴如白驹过隙，这房子里的一物一景却未曾改变，就像脑海中的记忆，踏着舞步。80岁李国尧，75岁王秀仪闭上双眼，深情的思绪里，都是自己年轻时的模样。那时他们还年轻，这座房子也还年轻。现在所在的位置呢，是广州的西关老区，这里呢也是广州最老的一个区域。五横五纵这个街区呢，总面积要达到16.2平方公里。同时我们可以看到，这房子的最大特点就是它整个是连成一片的，没有一堵是独立的墙，它都是和左邻右里共用一堵墙的。那么它的房子呢，有这样一个特点，就是结构都很类似，甚至于人员结构都很相同。所以说改造一户人家，其实对于其他住户是非常具有借鉴意义的。而这条小街大家也看到，特别具有生活气息，旁边呢是老人乘凉的座椅，这里边爆香还保留着最初的样子。最老的房子据说已经有超过200年的历史。那么这个人和房子一样老去的这条街，我们委托的这户人家究竟由谁来改造呢？我们有请设计师出场。空间的不是靠一个技术化的一个这样的设计去表现出来，反而是它能在内心里面，在骨子里面深藏了你对这个房子或者对这个空间的一种理解。那我希望他所有的在这个房子里面的人都能慢慢的潜移默化能感受到这些。真的没走，他还可以回城这里住。哇，师傅，我太开心了，没有原谅这个。我是谢英凯。哇，这房子真的很传统哦。我是梦想改造家设计师谢英凯，你好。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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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欢迎欢迎。哎，你好，正好下雨。是。来来，你先来。这里是我们一楼。哦。这是我妈妈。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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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爸爸，谢先生，谢谢你，这我先生和我女儿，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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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lo， 你好，你好，因为第一次来，就是先看一下这个房子的整个感觉是怎么样子。我一层一层跟你说。离家的房子共分成3层半，面积为167平方米，一层是客厅兼厨房，靠东墙还有一个卫生间。这是我们一楼。这地面到3、4月份就雨季的时候会特别潮湿，这面墙还有后面的，还有这面墙，就除了对接的那一面之外，其他都是重墙。对，这一楼呢，我们就吃饭的地方，然后那个是一个简易的厨房这样子。哦，然后这边呢是那个洗手间。哦，请进。好，行。是一个我们那个卫生间。这个卫生间下面就有一个化粪池，是是是，哦，是我爷爷1932年的时候搞的，对对对，
广州话叫斗西咁走，那么早就敲钟，然后就是把一桶桶的东西拿出去，对对对对，要自己拿到公共的卫生间。就爷爷的时候已经是这样子了，对对对，爷爷的好现代哦。但现在会堵吗？就经常哦，会三五年就要清一次，清的时候挺麻烦的，就要把这个地砖全部拿起来拆掉，然后就把那个清理这样子。那就等于是一次装修了。即使今天，西关地区还有很多人家依旧在使用木马桶。篱下虽然有一个现代化的卫生间，但是化粪池年久失修，使用起来也极度不便。并且整幢房子仅有一楼这一个卫生间，一家五口人的洗澡、上厕所都只能在这里解决。这里是一个通天，因为这里没有窗户。当时、对我爷爷就搞了一个，这叫通天，对，就那个空气相对来说就那个对会排到上面去，排到那个三楼，待会会在三楼看到那个通风口。那这个顶是后来加的是吗？对，后来加的。以前听我爸爸说，这个通天是挺大的，对，这一直整个都是。对，后来为了那个面积大一点，就把通天的面积搞小了，就是封掉了。通天也叫风管，原本一楼卫生间的通天是一整个中空的结构，这个结构可以利用烟囱效应将新鲜空气与光线从屋顶窗户送入整幢楼每一层的空间。现在因为不断的改建，如今的通天只剩下一个小口了。这个屏风很漂亮哦。这个屏风是我爷爷那时候就有的。哦，爷爷的时候。对对对。哦，就可以打开的哦，通风嘛，这样打开。对对，通风、透气。透气。我看你都有柱子这样撑着。铲子倒下来了。倒下来了，所以就叫人用两个铲子顶着上面。篱下的房屋是传统的木结构，然而在长期潮湿气候的侵蚀下，部分木材已经腐朽，篱下自己做的加固也不规范，房子还曾经倒塌过。那我们先上去看一下。小心。哇，这个楼梯踏板也很薄啊。对，比较陡。你们习惯了是吗？习惯了。哇，这个夹层就更闷了，还很黑，是比较闷热。然后这里夹层呢，现在主要是我爸妈住在这里，哦，有点黑。他们的卧室，哇，就是刚刚好，人能站得了。所谓的三层半的房子，夹层就是这个半层，它悬空在一楼与二楼之间，通过一段47度的陡峭楼梯，就可到达层高只有1.8米的夹层。夹层外面是个杂物间，里面是李国尧老两口的卧室。然后这里我看到我们用纸包的，是主要是上面是我们二楼，二楼走起来你上去会看到走起来会抖，有些砂石会掉下来，所以就用纸这样包的。然后他们平常就在这里休息嘛。我妈妈她睡眠不太好，就每天晚上就睡那么两三个小时就醒过来，怎么都睡不着。然后晚上有时候我们会就下班加班呢，或者比较晚回家的时候，隔壁这里是那个木楼梯，二楼的木楼梯，对，多少都有一点声音，是，稍微有一点点他就会醒过来。老是睡不好。对，这个墙应该是那个木隔墙。木隔墙。哦，所以他就隔音不太好。对，所以那其实为什么喜欢睡这个地方？他特别认床，我睡惯了这个里，72年就嫁过来这里。哦，72年。就一直睡在这里。一楼通往二楼的楼梯与李国尧夫妇的房间仅隔着一面木墙，一旦有人上下楼，不仅噪声很大，房间还会产生震动。然后这边应该是西面，通风还是不太理想。对，只有西面有窗。对，所有阳光从这里进来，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它其实就睡在白天那种温度里面，就像一个蒸笼的感觉。那个热气散不出去。对。走上来这里二楼。好。今天有点暗，这个楼梯。对。轻一点。扶手。哇。然后这里隔壁就是那个刚才那个阁楼的那个，就你妈妈睡那房间的那墙。对对，看我们一上楼梯就有响声。对，这个楼梯算是比较好的上面。哦，这个楼梯已经算是好的，上面就更陡是吗？哦，来我扶你一下。谢谢。
那每天这样上下就是很辛苦的。是啊，他还要到上面晒衣服。一层到二层的楼梯不仅有25级台阶，坡度也均达到50度，对于老人来说上下非常困难。这里呢，以前我小时候是一个客厅，这样。小时候客厅。对，然后里面是爷爷奶奶住，然后现在呢，我女儿就睡在这个外面，然后这里其实是她一个小空间，这样。是。有客人来的时候就坐在这里，那边是她做功课的地方，因为像一个钢琴，是我们叫的琴台，这个是从我爷爷那一代就留下来，这个。旁边两条木已经断掉了。哇，这个是要好好修复一下。那其实在这里没有一个阳台吗？就在这里有一个小阳台，但是哦，这里有阳台。对，我爷爷做了一个阳台在这里。哦，这应该都可能是建的时候就已经有了，是吗？对对对，你看，原来我们的空调就现在都不敢放了，是吗？那这堵墙还是蛮有点危险，是吗？嗯。篱下独有的这面西墙承担了家中大多数的采光功能，由于开洞过多，加上年代久远，墙体自身的承重结构已经被完全破坏。而从二楼墙体挑出的小阳台，在1922年建造的时候并没有穿入钢筋，因此现在连一个空调外机的重量都无法承载。里面这个现在这个地方呢，就是我和我先生的房间。那这个窗能打开吗？这个窗本来是可以打开的，但是因为对着下面是人家那个厨房的天窗，因为隔壁他也没有窗户，就在那个屋顶上开了一个天窗，就排他厨房的油烟。然后我们这个窗呢，刚好对着他那个天窗。明白明白。所以这个窗其实是没有多大意义，就是可以透透光而已。是。二楼内侧女儿夫妇的房间只有一个小窗，正对着邻居屋顶的排烟处。平时不大打开，因此室内也通风不畅。墙角这个是柱子吗？还是什么？这个是刚才在那个卫生间不是看到一个通天吗？对对对。通天经过二楼的地方就是这个通到三楼那个顶上去。对，这应该是后面再加的，应该原来这里就是一整片通天。对对对。然后后来加的时候就加完，就剩下一个能通上去一个小管道。对对对，因为我们结婚之后那个要放东西特别多，是。然后我妈妈是个特别爱干净人，她所有东西不能让我放到外面去，一定要放到柜子里面。这个好看一点，但这很特别，这里有个洗手盆哦。因为整个二楼没有排水或者洗手的地方，然后后来我们重新修这个房子的时候就加了一个这样的洗手盘在这里。对对对。这个楼梯是上我们那个三楼的，这个楼梯呢就。很陡，这看起来比下面的陡多了。小心这个楼梯哦。通往三楼的楼梯是全屋最陡的楼梯，坡度达到75度，老人上下需要手脚并用，十分危险。这里是三楼，主要是我爸爸的一个空间。这里一排都是我爸爸收藏的一些东西。哇！他每天都会在这里收拾一下，翻一下他的资料。书橱就是医学的，那两边的全部是足球的，书是大概有4万多册。然后我爸爸呢，他上面不是放了好多东西嘛？是。也没地方，所以就放到上面。那他特别心疼他这些宝贝，就经常偷偷的拿那个梯子爬上去。查那些东西。4万多册的藏书和林林总总的奖杯需要更好的收纳和安放。然后这一层楼呢有几个问题，首先呢就是这个瓦顶啊，对，特别热，然后特别夏天的时候晒得很热的时候，一直到晚上它那个热度都很温度都很高。对，其实我爸爸这样每天晚上他上来这里，我夏天我是很担心他中暑的。因为你知道西关的房子有一个俗语叫什么，数不上阁楼，就说夏天的时候这个阁楼其实是用来隔热的。这个就是刚才说的那个通天就排到这里来。对，有扇窗，不过现在已经坏掉了，然后这个窗开的时候就是通天，那个味道就通过这里排出去，这样。是的，是的。还有个问题就是防盗的问题。防盗。防盗，我们家里曾经进失窃3次。
都是从对，都是锯断这个窗户的那个铁丝，然后爬进来。这面墙呢，就下面呢是跟邻居是公用的墙，但是我们这个三楼这一面呢是单边的，单独的，因为就在下那个墙上一直到这里。对，然后这面墙呢已经向邻居那边有点倾斜，那很危险，有点危险。这幢房子的南墙一二层与邻居共用，而三层因为常年经历隔壁屋顶积水的侵蚀，已经渐渐倾斜。这里是哦，还有个阳台。阳台，对，这里主要就是我妈妈每天都上来这里晾衣服的。穿的是邻居家，就邻居家。对、哦，好特别哦，邻居家还开到你们家里。历史原因。但是这个窗呢，就其实是邻居唯一来面的窗。这有点尴尬，这个是这个窗。明白。当初好心答应让邻居把窗开进自家阳台，如今离家自己要进行改造，邻居家的窗该怎么处理？这一点显得有些尴尬。在查看完离家每一个区域以后，设计师谢英凯还测量了房子每个楼层的室温。这室外的温度是28.5，这室内的温度是29.5度，这夹层是31点多度，室内温度是30.3度，这三楼直接是31.4度。今天我们过来的时候已经是下大雨了，一般广州下雨的时候都比较凉快。那当我们测完，室内外温差是比较大的，特别是夹层跟顶楼都是超过了室外的温度有3度。这栋百年老宅房屋倾斜，墙面开裂，结构腐朽，楼梯陡峭，室内闷热，采光不足，三代人三层半仅有一个卫生间。设计师谢英凯如何应对这一系列挑战？这是一个急需改变的一个房子，非常有信心会把这个东西做好。能安全地住在这里是主。上门看房没多久，设计师又再一次来到了业主家，希望能拿到当初业主家造房时的图纸。我哋呢间屋咧冧咗几次噶啦，系冧咗好多次系咪？大修小修我都唔识计数啦。系。然而，由于年代久远，不仅建筑图纸不复存在，业主对房子的结构基础也一知半解，那该如何探明老屋的真实情况呢？设计师居然让施工队直接凿开了地面。第一层是那个砖，第二层还是原来铺过砖的地方。经过近一个小时的勘探，施工方终于探清了这座房子地下的结构。它铺地的有3层的地面板，层呢是最后铺的，然后这里第二层是第二层的砖，第二层的地面砖，第三层就是这种砖，原来是这种砖的第三层是这种砖，是已经破坏了，可能就是那个它应该有二三十年了啊。为了进一步确认地基的情况，施工方又选择了靠墙的一处进行勘探。挖开以后呢，就有一点看到有一点沉降了，下了一层已经脱离了，2层已经有隔缝了，证明了那个地基已经沉降有差不多有这么10公分左右了，继续吧。而随着勘探的进一步加深，在这个点的地下75公分深的地方，出现了淤泥以及地下水，而这无疑是设计师谢英凯最不愿意看到的结果。我们荔湾区以前这里都是河道和滩涂，所以土质非常松软。那如果我们这个整栋楼的地基不进行改造和加固的，直接在上面改它的原来这个房子的结构，它非常的危险，而且很容易坍塌。这个墙上啊，你看这室内的长草啊，虫都住了，里面都是烂的。完了，有木头的，也有水泥砖的，这结构很混乱。由于离家的房子与南北两侧邻居共用2堵墙，结构相连，为了尽量避免施工对邻居造成的影响，设计师请到了专业的鉴定团队，对这3幢房子进行了检测。这个墙啊，已经很老的了，以前设计根本上没有考虑这个承重的问题，看看现在都已经开裂了。经过实地勘察，
篱下和南面邻居的房屋均被鉴定为严重损坏房，而北面邻居的房屋则被鉴定为一般损坏房。鉴于墙体的脆弱现状，只要开工改造，势必会影响到两面共用墙的安全。在设计师谢英凯第三次上门查看时，两边的邻居都纷纷表达了强烈的担忧。即反正你能够即尽量做到，即你嗰边整靓屋，建新屋就唔好影响到我嗰边。当然。因为呢幅墙，我老豆后未结婚已经喺度。我唔理你点样保唔保障呢幅墙有问题出现，呢个问题最关键。既不影响邻居，又要推进改造，就必须将业主的房屋与相邻建筑剥离，形成独立的结构。但是，由于房屋建在滩涂之上，没有与相邻建筑的共墙支撑，业主的房屋很难在这样松软的地基上独立存在，设计一时陷入了僵局。旁边的街坊，因为他们不是这个行业里面，他们很担心这两个共墙的这个安全性。所以甚至他们也想知道我们是怎么做，甚至以后他们这种老房子也可以做一个参考。谢英凯走访了附近一带的邻居，想从其他工地获得灵感。冯源西街其实是一片老城区，就这些房子都是超100年的一个历史，很多人都在同时在做改造，所以他们各个人对于基础的做法不一样。那今天来我主要是看一下别人的基础是怎么做的。哎，这边也有一个工地，就基础有重做吗？基础啊，有那个没有搞，就是这样搞搞上去，把里面的梁都换了，基座不动，没有做地基，它要盖很高的话，还是存在很大的风险。它跟我们的情况有点像，都是共墙居多，它这边要准备要挖一个条形基础。所谓条形基础，简单来说，就是在建筑物地面局部区域做几条地梁进行支撑，它的好处是能有效防止沉降。那它是否适合篱架的情形呢？但条形基础的缺点就是它的荷载不是很够，所以它不能盖比较高的。我们那个用条形基础承载力是不够的。经过实地走访，谢英凯认为现在附近民居的结构加固方法都不规范，容易产生安全隐患。考虑到篱下的房屋高达17米，设计师决定借鉴一些高层建筑的做法，就是不利用墙体承重，用钢结构在墙体里面打造一个像鸟笼一样的钢铁内核。为了避免开跟原来这个墙再有拉接，就说这是原来的泥土的地面，这是埋下去的一个重墙的基础。因为这个地方呢，原来是一个滩涂，所以这里有很多的淤泥在这边，做一个这样的结构，就把它跟原有的建筑全部分离，然后靠桩这样打出来，然后把这个东西做出来以后，这里有一个钢管，把它重新支起来。我们叫它一个鸟笼的这种方式，我们新盖的东西或家具或者是所有的重的东西，全部的承重就不在原来的墙上面，成为一个独立的安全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建筑。一个大的往地下打入钢桩加固，看来是一个可行的方案。我们放上来最好是用钢管桩，一个施工周期比较短，二个施工难度没那么大，钻进去的。本身自己有砖头一路钻进去。然而篱下所处的地理环境却不具备这样的改造条件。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路的宽度其实很窄，可能只有1米多，然后平常就没有车进去，然后看一下这个小货车，它其实在这里就已经把这里可以基本上挡住了。我们打桩的设备还是比较大的，不能从这里进去。如果我们用钻孔桩，它需要有柴油机组，它要380的电，这整个一条街的只有220的。这边的房子呢都是连绵成片的，震动会把旁边的房子也会产生一定影响。我们现在要重新慎重去考虑，我们到底用什么样的方式去做这个桩的基础。方案再度搁置，一筹莫展时，
谢英凯想到了专门处理城市老房改造的专业机构，在这里他能找到解决问题的答案吗？整个房屋都做基础嘛，法式基础嘛，就是而且你的面积又越大，那个承载力就实际上就轻了很多了。对，连我们20多层都有做的，因为地址好。详细的咨询以后呢，知道我们现在最适合我们的是一个筏形基础，它等于相当于把整个地面的作为一个基础，全部把混凝土砂浆这些都灌满，然后把整栋楼的荷载分摊到整个这个基础上面，特别适合我们这种地面有淤泥或是有不同的土质的这个地质。在民间有一种叫法，叫它满堂红。地基的改造方案终于尘埃落定，设计师马不停蹄地前往业主家，将房子里的家具进行编号，选择有价值的进行保留，把这个青苔就留下来，这是最重要的。我觉得这个家里面最有意思的一个家具，这个门很不错，一早就看上它了，这就带走。6月8日，随着离家搬出这座房子，施工终于开始。一定要注意安全，这个因为这个是全部是那个砖木结构，是挺危险的啊，安全没动。这是一个艰难的开始，面对这栋近百年砖木结构的老屋，工人们拆除起来都格外小心，部分老的结构需要一定加固后才能进行拆除。这段了的一擦就怕有危险，至少呢就要我们做人安全，要把这里上面顶死它才能够擦这里。室外也搭起了高高的脚手架，挂上了防护网，将施工对邻居和来往路人的影响降到最低。我一定要施工队要搭这个脚手架，至于还要把这个网搭上，因为这条街是我们这个街区的这个主要通道，那有很多老人还有小孩在进进出出的，这样子的话它不会有建筑垃圾可以直接砸到人，而且还能挡住灰尘。与此同时，谢英凯也开始带领设计团队细化室内的设计方案。今年新的梦想改造家的改造，我们这个团队要做的事情最重要的是要把这个项目的外延展开一些。首先 MAFA 去负责整个建筑的构造的这一块，Adjet 呢考虑有什么新的科技元素可以加进去。 Stephen 你可以在我们的疾病的这个身体状况的这一块上面去了解一下。从习惯文化、历史典故到离家每个人的健康状况、习惯爱好，设计师团队事无巨细，全方位考量，力图打造一份既有老广州地域情怀又有现代舒适性的新式西关大屋。这次的特点并不是在于创造更大的面积，我们希望他们生活在这个百年老楼里面的生活方式能跟得上现在生活的节奏，特别特别的困难，有各种的原因，但是还是全力以赴。本来应该很快完成的拆除，却被小心翼翼地延续了5天。哎，师傅，这个不要动。而且奇怪的是，拆除工作完成后，现场依然还有许多老的木梁。难道设计师想保留这脆弱且已经腐朽的木结构吗？对，我们全部已经把它拆空了，剩下一些不能拆的框架、钢结构，我们先上去。上去完以后，再慢慢把这个梁再拆除。不仅木梁，原本破旧的木楼板，设计师也没进行拆除。这个楼板有点比较松散，走的时候会掉很多沙子下来。我们新加建的楼板每一个高度都跟原楼板的高度不一样，先把这个架子跟这个横梁全部建好以后，再一部分一部分的把它拆除。原来整幢老楼高达17米，为了保证施工的绝对安全，涉及结构的部分都将在新的钢结构搭建起来以后再进行拆除，而被拆除的老楼板都被要求小心地保护好。它会给新家带来什么惊喜呢？打造一个安全坚固的新结构，首当其冲的就是地基和地面的重筑，
设计师首先重新制作了一个化粪池。啊，现在搞那个化粪池，我们呢挖到地下呢就放那个钢网和混凝土，现在就开始砌砖。新建的化粪池，再配上加粗的管道，设计师将原有的近百岁高龄的排污设施进行整体更换，并且还做了一个细节设置。以前李小姐有说到，他们家呢每到三年或五年就必须要把整个地面砸开，重新清理这个化粪池的。那现在我们加了一些生物制剂在里面的时候呢，它基本上定期放一部分东西进去，可以降解它们的化粪池里面的那些排泄物。这样的话，它永远这个地面就不用再砸开，再来做装修。施工过程中，工人们偶然发现了一些意想不到的情况。那，哎，这是什么东西？内涝。那上边嗰啲点解外患？施工过程意外连连，施工还能顺利进行下去吗？梦想改造家由立邦独家冠名播出，立邦为你刷新生活，立邦刷新服务，不用你动手。为安全想更全，台尔热水器为全球热水器制定安全标准。梦想改造家由精品全能终极家教雪佛兰科沃兹特别支持。我都没看到过这个东西是什么啊，不知道有多少钱呢、啊、好像一个秤头一样啊，这里还有一个耳朵啊。什么这还可以验一下秤砣啊，秤砣。哎，还有纸肉，你看，嘿，真的好看呢。看到那两块东西以后，我们也问了一下，咨询了一下专家，他们说这是我们广东这边一般传统民居里面特有的，或者把自己头发或者是把一些贵重物品放到基础下面，作为他们的一些代表他们家的一个东西。那说我们呢就叫工人再把这个东西再把它放到原来的地方。施工过程中恰巧遇上广东地区的雨季，整整一个月的降雨使得整个工地积水严重。下大雨啊，倒灌了，从那个地都过来的。下水道它有一点堵或者是倒灌啊，还有呢那个天面的水，全部天面水呢就往里面跑。这幢房子虽然结构脆弱，但从来没有发生过雨水倒灌的情况。这次内涝竟然是设计师让施工队向地下挖了60公分引起的雨水倒灌，难道17米的层高设计师还嫌不够吗？我们把地下向下挖60公分，并不是因为这个房子的楼层不够，而是因为我们要在下面做一个化粪池，而且我们要做一个阀型基础。虽然地基完成后就不会发生雨水倒灌情况，但是这次内涝还是引起了设计师的重视。他要求施工队完成地基后，把篱架的地面在原有的基础上再抬高10公分。哇，地面一定要抬高10公分，里面的湿流的地面，因为不能进水。设计师说了啊。知道。刚刚处理完进水问题，广东又即将迎来50年一遇的台风，工地工人连夜做好安全防护措施。号称是50年一遇，我担心有几个吧。第一个，楼顶会不会塌下来？第二个就是担心它的排水。台风虽然最后只是虚惊一场，但是造成了特大暴雨。由于地基的抬高设计，施工现场经受住了考验。台风刚过，雨也这次下的雨也非常大，那我们这次把地面的抬高了10公分，那个水没有往室内灌，那我们经受住了这个水的考验。17米高的老楼，三面共墙不能借力，唯一独用的一面西墙也不牢固。当初谢英凯选择的阀型地基，真的能够承载黎家人的改造梦想吗？我们做一个全部倒满堂红的水泥地面。满堂红的做法呢，是先把这个地基向下挖了60公分，然后呢做了一个10公分厚的竖水泥作为它的一个最底层，上面再做2层的钢筋捆扎起来的一个地基，大概总厚是60公分。地基加固完成，钢结构随即进场。
那可以看到我们的钢结构直接落在这个基础上面，然后所有的钢柱跟墙都留有了一定的空隙。李家与邻居家的三面共墙与钢结构都留有空隙，而唯一一面朝西的墙，因为需要承担大量的采光通风功能，所以设计师直接用钢结构进行了支撑。还有这个外墙，这西面的外墙就是整个没掉了，所以我们呢内外都有钢架跟横梁把它等于是保护起来，等于就是夹起来，让它形成一个相对安全的一个这样的方式。然而这个浩大的工程却存在随时失败的可能。我们现在用了164根钢柱把这个房子一层一层往上盖，而且我们通过这个钢结构做了不同的功能区分。现在只要每一根钢柱出现一定的误差，会有发生倾斜或坍塌的可能。设计师将原有的三层半结构改为五层，但是却没有增加面积，这是为什么呢？现在站的位置呢已经非常高，大概在10米左右的高度，我们做了很多的这种挑空，它变成我们的室内空间。最初在现场的时候就感觉到它的如果盖满了以后，它整层的高度就比较矮，只有2米2、2米3。那如果我们把这些作为几种挑空以后呢，虽然它矮的地方还是2米3、2米4，但是高的地方有些地方有4米。这样的挑空一共被设计了3处，每一处都靠近有自然光源的门窗。一二层的挑空就在进门处，不仅增加了客厅入门的通透感，又将西面的自然光引入二层老夫妻的卧室。我们这里只有西面有窗，它这里是很闷的。那我们呢，就是前面做个挑空，就会发现这个地方就是原来的原建筑的门下面的那个洞口，就是我们这个挑空通风的位置。离家东面和邻居一楼共墙，二楼、三楼都有窗户。设计师又在屋顶设计了一个天窗，借鉴通天的做法，为整个东侧引入光线和空气。我们这里是一个2楼到5楼的小通天，就是为了解决整栋房子后面部分通风的问题。采光跟通风各设计了2个上下的窗，也可以电动打开，平常通风跟透气可以在这个窗解决。1到2楼的楼梯，1到5楼每一层的卫生间都被安排在东侧这个超过10米的挑空层旁，从而拥有了光线和通风。3到5楼的挑空位于全屋采光最好的部分，它的西面、南面、东面都有光线进入，这里被规划为3到5楼的楼梯间。不过已经三面采光，谢英凯依然在挑空层的顶上开设了2处天窗，这是为什么呢？邻居他们家也是在50年前就把那窗开了，但我们业主的家是有100年历史了，除了要做好我们自己家以外，还要把友邻的关系要搞好，说明要考虑到它上面我们的天窗的光也是打到他们家里面，那阳台的通风跟南面的窗的通风也是定期打开。未来做好以后呢，我们家的采光通风，他们家的采光通风都会变得更好。原来北边的邻居阿姨唯一的南窗开在离家室内，改造后设计师依然保留了她的南窗，不过窗外是4到5楼的挑空空间，这相对保护了离家的隐私。而西侧挑空的设计和新开的天窗一起，还间接增加了邻居室内的采光。就是隔壁那个邻居啊，非常感谢我们，因为我们这里帮他增加了很多光线和那个气流和通风的好很多。改造后的布局，楼梯被改成靠东西两侧上下，两段都有挑空设计，楼梯一分为二。还有一个好处，由于奶奶认床而且容易惊醒，设计师没有改变她原来卧室的位置。现在1、2楼靠东面上下，3到5楼靠西面上下，调整后的楼梯远离奶奶的卧室，家人上下楼再也不会打扰她休息了。爷爷奶奶呢还是被安排在2楼的区域，女儿女婿和小外孙女呢则被安排到4到5楼。我们现在1楼呢是大家吃饭迎客的起居室，那3楼则被安排是他们家庭的聚会的地方，无论是爷爷奶奶还是女儿女婿
去到三楼都是比较方便的。由于设计了大量的挑空空间，老人卧室的面积比起过去反而有所缩小。为了保证使用上的舒适度，谢英凯也设计了一个巧妙的机关。当他要睡觉的时候，我们有个电动的开关，把这个板这一点到那一点，整个板可以翻下去，变成一个整板的一个楼面。就说如果在睡觉的时候，我们就可以不要这个挑空了，在他睡完觉的时候，这个板就可以翻上来。另外，在层高不变的情况下，五层楼面的设置放缓了楼梯的坡度，将原来陡峭的爬梯改成了即便是老人也可以轻松上下的坡度为30度的缓步楼梯。正在施工紧张进行时，隔壁老婆突然来到施工现场。难道施工损坏了共墙？那上面那些为什么会不同口的这里啊？可邻居共墙上出现的小洞是施工造成的吗？那你明显的嘛，原来就不讲的，你现在就讲我，原来上面是凹下去的。我看一下，刚才隔壁的老伯跟我们说呢，我们这边开工的时候可能有一些震动呢，影响他那边的墙体。墙体的结构呢就没有什么问题。这个墙是公用墙，他也挺关心大家都有共用的，所以我们也密切的关系两旁的房子有没有其他的安全隐患。共墙上的小洞并不是施工造成的，但是施工队还是对此进行了修补。164根钢柱，每一根都粗大坚固。但是经过精密计算、细致施工，最后这个像鸟笼一样的钢铁内核终于按照设计尺寸被成功搭建起来。钢结构完成后，设计师利用挑空设计，分别在1到2楼、3到5楼之间巧妙地设计了一个贯通多个楼层的超大书柜。这边是一个很2.5层挑空的一个书柜，这书柜平常可以在这里喝茶，也可以在这里看书。3到5楼的书柜正面朝西，不仅能够放下大量的藏书，也起到了遮挡西晒的作用。设计师还利用楼梯和西墙之间的挑空空间，做了两个特别有生活情趣的错层小阳台。然后我们这个地方有一个3层的挑空，我们把我们的房间都推到我们东面，那西面这边我们做了一个错两个小层的一个阳台。那一边的最高的阳台除了花园以外，它要做的是设备的安装。这边呢，我们主要是作为我们的整个生活的阳台，是一个小的植物园的这样的状态。3楼是专属黎家人的聚会空间，也是黎国尧的书房。除了他的图书，谢英凯还特地给他珍藏多年的字画规划了新家。和1、2楼不一样，因为我们这3楼是一个大开间，然后呢，所以我们在这里做一个小的错层，这里是平常可以喝茶的。然后下面的这些柜桶，我们用了一些重力的导轨，把那个老爷爷的那些书画，收藏在下面。原本黎家整栋楼只有一个卫生间，使用起来非常不便。设计师在这次改造中也充分考虑到这一点。因为我们有5个楼层，现在每个楼层都会有一个洗手间。现在每个楼层都有了卫生间，针对这个情况，设计师选用了一款超大容量的空气能热水器，满足一家人的洗浴需求。这是我们为了4个淋浴间能同时使用，我们特意选用了海尔天幕 King 的空气能热水器，它的最高温度有85度。那如果按正常的沐浴的40度来算的话，它混合之后它有1000升的容量，那同时可以满足一家人4个同时一起洗澡，还非常的节电。它基本上是通过空气里面的能量来加热，通常1度电顶5度电来用。
防盗的问题。哦，防盗。防盗，我们家里曾经进失窃三次，都是从对，都是锯断这个窗户的那个铁丝，然后爬进来。防盗是离家的苦恼之一，在林子栉比的西关老屋中，谢英凯会怎么加强防盗设施呢？答案是引入全屋智能化系统。智能化的考虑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在安保上面。那这安保它除了窗给强行打开，或者是从阳台翻进来的时候，它都会自动有报警，而且发送微信到我们的手机里面。智能设备的引入不仅加强了防盗功能，谢英凯还针对离家两位老人的情况做了特别的设计。这个特别的设计到底是什么？那还有一个就是在我们的室内，我们也装了一些探头，就是防止如果有老人家在房子里面倒下，那我们孩子都可以知道这样的情况，马上可以采取措施。针对广州湿热的天气，这次的改造中，设计师对于屋顶的做法也很特别。他选用了一款既便宜又有特殊功能的材料。我们现在这个房子的屋顶，那这里的按传统的做法都是瓦片，这样子整个瓦片呢是比较重的，包括原来的木梁。那为了减轻这个房子的重量跟隔热的问题，我们首先在屋顶上面做两层的隔热，然后再用这种轻质的这种沥青瓦片再一层一层铺，这样离远看的时候它还是跟真的瓦片一样的。而且这个瓦片本来也带有沥青的功能，它也是防水的一种做法，到暴雨啊或下雨的时候它就会比较好处理这个水的问题。然后这个顶呢，整个顶我们也做了很多的暗藏的排水沟，这边就是都是排水沟从两边这样下去。原来这个房子呢基本上是没有防水沟的，他们原来的房子的房顶基本上是雨水直接落到别人家的屋顶。那现在我们做了防水沟排水沟以后呢，这样我们的水面就不会直接下到别人的屋顶。嗱，这个是传统的西关的大门汤龙门，咁佢其实分开三浸嘅，前面系角门，中间有个趟笼，又入边嗰个先系真正嘅大门。但系佢而家咧呢一种门嘅防盗唔好。哦，但系平时咧，如果将佢拉埋咗之后咧，因为西关本身就唔系好通风，咁而家通风嘅情况会好咯。关于离家的大门，谢英凯吸纳了西关传统木门挡的做法，他希望新的大门既能有通风采光的老传统，又有安全防盗的新功能。这个正面的反面来的这个撞了是怎么样的？我们现在选择的这种岭南的这种趟门的设计呢，就是因为我们的整个西面只有一面西面是我们自己的，这样的话可以起到通风跟透光的关系，还可以防盗。新家具在工地现场加工完成，而老房子里原有的老家具，设计师也送到了家具厂进行全面的改造。梦想改造家由精品全能终极家教雪佛兰科沃兹特别支持。这个是我们原来在一楼拆过来的一个板，我们把它作为楼梯的一个屏风，里面的这个板呢要恢复上下的功能，下来的就是通风，然后颜色呢跟它原来的颜色做到一样。这个斗柜是他们当年的嫁妆，我想把这个东西还是放回他原来的房间，所以这些木材啊，包括缺失的一些部分，可能要用相同的木材把它做好，这个拉手啊什么的，还是修旧复旧的这种感觉去做。为了让老房子留有西关的记忆，所以设计师也在挑选一些旧家具，让老西关的韵味能在新改造的家里继续传承。这个东西呢，做一个三面镜，打开以后就正面一个镜子，两边两个镜子，就平常关起来的时候，它就是一个这样的一个板面，就木头的板面。我们的工程正在进行，而这片亟待改造的老区里，街坊邻居之间也默默发生着变化。为安全想更全，海尔热水器为全球热水器制定安全标准。
随着我们装修改造工程的开工啊，整个街区呢也掀起了一股自发的改造住房的热潮。他们最关心的问题就是，哎，我们的改造方案具体是怎样的，包括装修的预算大概有多少，问得非常的细致。那您看到在我的前方还有后方已经有两户人家正在动工。考虑到广东潮湿的天气，谢英凯特别在一楼使用了整整一面墙的传统青砖，除了保留西关的记忆之外，它还有一个特别的功能。什么一个就可以了？这个砖你别看它很普通，它却能起到防潮作用。鉴于这栋百年老屋与邻居有三面共墙，老墙一直存在开裂倾斜的情况，在改造过程中，谢英凯请立邦刷新服务的工人对整屋的墙面进行了拉网、找平、墙体加固、无尘打磨，一遍底漆，两遍面漆。这样严谨的工序可以最大程度地减少墙面今后可能发生的开裂、蜕皮、起泡。而且根据篱架的情况，谢英凯还在室内使用了立邦磁镜墙面漆，这款漆环保抗污能力强，它的防潮防霾的效果非常好，适合广州这种高温潮湿的地方使用。工程已经完成，谢英凯却在他的办公室里翻看他为了这次改造所画的图纸。这是梦想改造家的图纸，这只是室内部分的图纸，大概就有200多张，还没包括结构、水电和软装的图纸。虽然这个房子面积并不大，但是它难度比较大，是我们花了所有人的精力，就是要投入很大的。这些图纸并不会随着改造的完成而被忘记，它将成为一份礼物，送到重焕新生的篱架老宅里。走进新家，明亮温暖的色调营造出了家的温馨，大面积的挑空设计使整个空间显得大气而通透。墙面使用了老西关特有的旧青砖，在新的空间里留下了老房子的印记。挑空位置跨越一二层的巨大书柜，提供了大量的储物和展示空间。六扇玻璃移门让厨房既可以是半开放式的空间，又能独立封闭起来，保证了油烟不会侵入其他区域。一楼设置了独立的卫生间，干湿分离，保证了一楼区域的使用。一楼通往二楼的楼梯缓步向上，楼梯侧边的位置设置了大量的储物空间，楼梯踏步以下的位置设置了西关地区的历史照片，从古到今依次向上。二楼的空间正是当年老人的房屋，依旧留给李国尧夫妇使用。挑空和玻璃气窗的设计保证了这个区域的通风和采光。可开可合的玻璃窗楼板如今被精心制作成天花，为这个空间平添了历史韵味。二楼也设置了干湿分离的卫生间，保证了老人不用再上下楼梯就可以方便的使用。屋内的楼梯坡度都保持在30度，挑空和天窗的设计补充了上下楼梯的采光。东侧楼梯间两扇窗户的设计也让这里成了一个小通天，加强了房子内的空气流通。三楼的空间被设计为书房和公共区域，通往四楼五楼的楼梯就设置在这个挑空空间里，多扇采光窗使得整个空间明亮而通透。贯通三个楼层的书架与展示柜，既可以遮挡西晒的阳光，又可以提供大量的储物空间。三楼地台的设计既使空间错落有致，也为老先生的书画提供安放的空间。三扇老屋里留下的木屏风和移动拉门，又可以将这个空间一分为二，给家里增加一个客房。作为公共空间的三楼也大量设置了储物空间，方便书本和资料的收纳。
三楼同样设置了一个卫生间，方便使用。设计师运用错层的空间，在三楼半的位置设置了一个小阳台，用于空调以及其他室外设备的安放。阳台上不锈钢格栅的设计，既可以起到防盗的作用，也能减低西晒的强度，同时保证通风和正常的采光。三楼通往四楼的楼梯两侧都巧妙地设置了书架，而楼梯的坡度也方便自由取阅藏书。四层以上的楼梯平台整个运用了镂空踏板的处理，可以保证光线的通透性。四到五楼的楼梯被安置在挑空空间里，北边邻居的南窗正对着这个相对没有私密活动的空间。从西侧、南侧的窗户、屋顶的天窗进入的光线，同时照亮了黎家和邻居家。女儿夫妇的卧室被安排在四楼，四面落地的大玻璃窗保障了整个空间通透而明亮。角落空间设置的梳妆台巧妙地利用了空间，保证了空气的流通。楼梯区域的窗户正对四楼的空间，保证了这个区域的空气流通。四楼也设置一个卫生间，满足了这一层的卫生和洗浴需求。四层通往五楼楼梯的转角处设置了一个转换平台，向西延伸进入大阳台。通透的采光保证了这个阳台既可以种植花草，又可以晾晒衣物。五楼是小外孙女的空间，也是全屋最明亮的区域。五楼书桌的位置不仅拥有大量的采光，还能看到四楼半阳台外的景色。可移动的移门和门窗保证了这个空间的隐私。干湿分离的景观卫生间方便了外孙女的使用，同时落地玻璃的设计既保证了卫生间的采光，也让五楼成为全屋景观最好的区域。不过硬装部分的完成只是设计师空间思路的展示，而许多奇思妙想的细节只能在最终效果中才能呈现。硬装完成后，设计师还在 iColor 上继续挑选软装。哎，今日可以翻去咯？系啊，嗯，好。知唔知间屋咩样嚟噶？唔知喎。嗯，好，好开心哦。嗯，咁啊，行快啲啦，行快啲啦，翻去睇下啦。系啊，有话。咁你啊，间屋咁难，唔知搞唔搞得掂咯？咁梗系搞得掂。我哋屋企嚟噶，系啊，我哋屋企嚟嘅咩？边度吓？等等，我都睇唔到，边度啊？边度啊？边度系啊？点解有块布嘅？点解有块布噶？吓，笠住块布嘅，点解？睇唔清楚，吓，未得，搞唔清喎，搞唔清系咪呢度咧？系啊，呢间啊，呢间，哦，诶，好嘅，好嘅，好嘅。啊，謝生，謝生，哎呀，多謝你，多謝你啊！整塊布喺度做咩事啊？呢個係將你哋嘅舊屋將佢全部翻新曬，俾你一個驚喜同埋一個新嘅禮物。哎呀，係啊，多謝啊，多謝，多謝，多謝，感謝，感謝。咁我就俾你睇下你哋間屋係點，好唔好啊？夢想。白色作为主色调的建筑物外立面大气而轻盈。咁你哋先入去新屋睇睇。哦，好，我等下再入嚟。好，好，好，唔该晒，唔该晒，唔该晒。我哋你有冇锁匙啊？哦，哦，哇！呢度系咪我哋住嘅屋啊？哇，变晒样，好靓啊！真系哇！哇，你
咧，爸爸你睇你睇下你睇下你啲啲剪片，哇，睇下呢啲，哦，喺个头像啊，哇，咁咪咯，摆得好靓啊，哦，真系，爸爸啲书啊，系咧，够晒地方摆。嗰啲對旗啊，擺得幾整齊啊，好似博物館咁樣擺法。以前都好想咁擺啊，但係冇唔夠地方咯。而家咁能夠擺得咁整齊，你發夢都講諗唔到啦！你狗今日咁開心，哎呀，你睇下，哇，坐得好舒服喎、啊。哇，太高兴了，真是开心啊，开心啊，咁靓嘅屋我都从来冇见过，哇，真系啲设计师工程师咁叻咯，真系咁都谂到出嚟咯，谂翻原来个样嚟嘅，十分高兴啊。大量的挑空让整个一楼的空间显得通透而典雅，挑空区域设置的大量书架既可以储物，也可以作为展示空间。呢啲砖系咪旧嘅砖嚟噶？呢啲青砖同唔同以前嗰啲砖啊？吓，边个？又系一样，一模一样啊！哦，即系啲老青砖啊，啲老青砖真系太好啦！呢啲砖咯，同以前啲西关嗰啲青砖一样啊！哦，一样真系一样。厨房好大个喎！啊，喺边度啊？俾我翻，我快啲睇下先。系，快啲！哎呀，我煮饭啊，好开心嘅厨房。呢个厨房嚟啊！哇！哇！哎，双盘啊！我最中意个双盘啊，好正！哦，可以煮好多嘢食啊！哇，咁大个烤箱啊！哦，整咩都得咯。唔使买面包啦，餐桌包，仲有个餐台喺度啊，妈妈。嗯，吓、啊？餐台啊。哦，呢个饭台嚟噶，好舒服啊！呢个凳，哎哟，哇，食饭都食多碗啊！啊，呢个厨房全部都雪白嘅，我最中意白色嘅。呢度门啊嘛，呢度门啊，睇下咩嚟嘅先。你开唔开门咧？系咪房间？房间嚟噶，哎呀，洗手间嚟噶，吓，洗手间啊，哇，哇，好靓啊，呀，一楼都有洗手间喎，洗手间嚟噶，好高科技啊，你睇下呢度，哦，哎呀，好舒服喎，呢度咁样样，嗯，哎，你中意嗰啲台下盘啊，嗯，啊，你咪话想要台下盘嘅，呢个系厕所，厕所，哇，洗衣机啊，呢个，哎呀。哎呀，揭起身用嗰种啊，你想要嗰啲啊？我就唔中意咁高低腰。系啊，咁啊唔使高低腰咯，啊上面可以放啲。哇，太好啦！哇，冲凉间嚟噶，哇呢度好舒服啊呢度。哦，冲凉啊！一楼都有冲凉间喎。哦，即系干湿间啊。系啊系啊，呢度间开咗咯，等于你一闩闩埋门，咪等于干湿分区咯。哦。哎，呢度有个楼梯喎，呢度，呢度有楼梯啊，哎，可以上楼啦，呢度啦，上边度啊？哎，有啲黑喎，呢度啊，哎，自己会着灯喎，哇，自动会着灯嘅喎，啊，唔使黑掹掹啦，你睇下，系啊，好，等睇，睇，哇，好靓喎，呢啲楼板啊，哇，哦，呢度系二楼啊，哇，哇，咁靓嘅呢度边个瞓？哇，呢个张床。呢个房间边个噶？啊？呢个房间系咪我噶？好似哇！哎呀，个柜啊，妈妈。哦。哎，嗰个五斗柜啊，变咗新一样啊！以前烂嘅，而家好靓喎张床。有几靓个柜？哎呀，好似新嘅古董柜啊！哇，好靓喎，整得。呢个房间好靓啊！哇，点解咁靓嘅？哎，老豆啲旗啊！哦，又系呢啲藏品，摆得好靓。哎，咁老豆瞓呢度可以，發夢都睇到啲旗。一張牀好舒服喎，張牀。哇，好似星級酒店咁。哇，真係好舒服啊！重新修復的老五斗櫃，讓整個空間古朴而有韻味。喂，裏面有一間房啊！睇下。睇下。誒，同依張一樣。哇，呢度又一間啊！哇，誒，我哋張相啊！
我哋张相啦。你阿妈咪两岁嗰阵时啊，我嚟噶嗰个。整个二楼是老人的休息空间，分床的设置有利于两位老人更好的休息。呢个窗睇到下边咯，喂。吓？你静姐最中意。哦。我系睇下边啊。一楼嗰度嘅。嗰啲新鲜空气啊，都入晒嚟。嗰度又可以透到风啊，透到风喺度。出边都系窗嚟啊。窗户。不仅靠着一楼的铁空区，也正对着房子西墙的气窗，形成了一个空气的循环，保证了二楼空间的通风和采光。好靓啊！哎，呢度有个洗手盆啊，妈妈。哦，系喎，好方便哦。下面又有洗手盆，呢度又有洗手盆，咁咪更加之方便啊！洗上上落落啦。哦。睇。哇！做乜嘢用噶？點解會覺得好似好多嘢未見過咁？嚇、啊！哦，唔係空調機，呢個廁所嚟噶嘛？呢個廁所。哦，坐喺度沖涼啊！哇！咁、哦，哎呀，好舒服喎、啊！嚇、啊！嗰度。唔使跑落去下邊啊，唔使跑上跑落咯，馬上。哦，呢度，哎呀，真係好。引入的坐浴器方便老人使用。哇，好光啊！光啊！我好凉爽啊！呢度都又光又光啊，好舒服啊！呢度你光，我有个窗啊，哦，有个窗啊。我比以前好走好多啊，不过以前我好似只狗仔咁爬啊。依家唔使啦，啊个膝头都唔痛啦，依家好舒服啊！整幢房子的所有楼梯坡度都降到了30度，方便老人通行。哇哇，我都唔啊！原来三个门都放喺依度喎，哇好靓啊，整得放咗喺呢个位置啊！哎，嗰啲竹啊，描翻出嚟啊佢，几靓！以前我唔识游啊，游到都睇唔到。哇哇哇哇啊！呢个哦哦，呢个你以前个床台嚟噶，哦装翻，哎呀，好靓哦！加到嘢，新嘅一样啊，全部新台一样啊，以前都烂晒噶啦，依家。诶，以前嗰条木咧？睇睇睇，打翻睇就揾翻以前。哦，以前斷咗啊，而家整翻好啦。哎呀，好順添喎，好順添啊，係啊。依度以前嘅三樓係嘛？頂層，頂層嗰度，頂層啦，頂層。好似大大咗咁多嘅嚇。亮咗。以前得同以前好似搭唔上咁，我而家都唔知搞唔搞到，唔知邊度打邊度添喎。哇！你睇下依度。喺度飲調酒茶都得。呢度係咪三樓嘅天棚嚟啊？啊！唔知啊，我都搞唔清啊，睇到亂咗龍嘅而家。啊，天棚嚟咯！哇，你咁快出去飲茶？可以睇電視喎喺度。哦。重新修復的琴箱點出了房子曾經悠久的歷史。哇！上面仲有啊，你睇下。哇！咁高嘅，咁高猛嘅。哇！啲空氣幾好啊，好清新。喂，點解啲空氣咁好嘅？天生啊！我開空調，我開窗喎，係咯，哇，好光喎，好光啊！我哇，呢度唔係三樓啊？啊？唔知啊，我而家上到亂咗龍，哇！上面仲有喺邊度上啊？三樓的空間是家庭內部的起居室和書房，充足的光線從中空位置灑下，讓整個空間明亮而富有層次感。係陽台嚟㗎，係咪啊？陽台嚟㗎。我哋以前的陽台爛曬噶啦，哇！呢個新陽台嚟㗎，靚好靚哦！出去睇下，俾我出去睇下，哇！我以前個陽台都爛曬噶啦，唔敢出去嘅。哇！呢度可以放，可以晾衫喺度，晾衫又可以。誒，個空調放喺度啊！以前放唔到空調，而家可以放啦，而家。啊，好舒服啊！呢個。打開啊！哇！哇！睇個樹好
好系喎，系喎，系喎，系喎。咦，有棵树喎，诶，个楼梯底都有树喎，好靓喎，整得。系空间喎。哇，呢个仲有平花。好上喎，而家啲楼梯好方便啊。系咯。哦。做埋扶手都得。系咯。好靓啊。哇。哇。真系唔认得晒啊。哇，我都认得。我哋屋企嚟噶。好像不知道去了哪個樓盤喎！哇！好犀利，好犀利，好犀利，好犀利！哇！喂，依度有個門啦！哇！依度有間房喎！哇！都仲有咁大個房間啦！哇！好闊落喎依度！誒，我張相。哇！呢個房間係你嘅啦，你真係好幸福啊你！哇！好好大好大立櫃啊！啊！有你兩夫妻的相片啊！哇！你好幸福啊！快啲瞓嚟睇下，你哋兩個瞓下啦！哇！哇！你阿媽我女你又瞓啦，你又瞓得啦，係三個人都夠瞓咯。一二三啊，瞓喺度啦，一二三喺街度，嚟一二三，哇！好開心啊！咦？嗰邊係咪仲有嘢啊？系喎，睇下先，睇下咩嚟嘅？咦，梳妆台喎！哇，梳妆台系你？呢个系乜嘢？诶，呢个窗帘，哇，好光滑，哇！阳光从挑空的位置洒入四楼，让整个空间都显得非常透亮。诶，系咪有个门啊？睇下睇。咦，系喎，呢度有门喎。睇下睇下。门都有惊喜喎。哇！咦，點解咁多衛生間？哇！每層都有啊！係啊，係啊，係啊，係啊！哇！好方便嘅，呢個點啊？誒，冇咗啊！冇咗嘅咩嘢？點解佢？哇！哇！好犀利啊！哇！呢個？呢個係咪 iPad 嚟㗎？喂，依度都有沖涼間喎，依度。系咩？第日唔使上上落落啦，直接就喺度沖涼得啦。睇下睇下睇，方便喎。仲關心緊佢啊！我中意啊，我又中意，我中意啊！真係。喺依度？依度咩地方嚟㗎？哇！超級哇！欣欣哇！哇！開心啊你！哇！打哇！好靚啊！哎呀，我中意依度啊！哎呀！我可以打清秋喎！啊！哦！哇！好玩，好玩，好玩！哇！我好涼爽喺度。以前下邊冇陽台又出唔到去，而家兩個陽台。打哇！係啊！誒，依度仲有間房㗎，喂！啊！真係間房喎！仲有間房，仲有間房。誒，係咪我啊？係我啊！哎呀，張書台喎，哇，好光猛啊！依度靚嘅，呢個係原來嘅邊度？哇，真係太靚啦！呢個係原來嘅邊度咧？原來邊度？搞唔清喎，而家已經糊裡糊塗咯。哇，好正啊！哇，你有個房間咁靚仔，唔使做廳走啦。哇，啲窗好開到好多啊，上邊又有窗，啊，好舒服啊，好舒服啊！哇，好靚啊，你個床啊！哇！哇！好舒服喎，成層都係我。係啊，係我啦！哇！太好啦！喂，依度喺邊度嚟㗎？咩地方嚟？哇！欣欣，快啲嚟！無極大海啊！依度哇！哇！好靚啊！嗯，呢個哇，都睇得見喎。呢度有個門咧，呢個門咩事啊？哇！你高級啊你！哇！有靚欣專用嘅欣啊！恭喜你喎！哇！五樓小外孫女的房間，淺色的牆面，充足的采光，讓這個空間格外通透。好似嗰度響喎，有電話，接聽電話，係邊一支啊？咦，咩聲嚟㗎？誒，謝老師，我見到謝老師，誒，開門開門，阿謝老師嚟咗啊！啊，謝生 ，Hello， 係你好啊，你好啊呀，好開心啊，好開心啊！
好多謝曬。最緊要爺爺中意係嘛？咁我哋而家睇下呢張台咧，有啲巧妙嘅。嗱，因為咧除咗我哋一家五口，再加多幾個人啦，咁可能我哋一共可以十個人同時食飯嘅。十個好似十個。係啊，咁好似唔係好夠大係咪？咁其實咧，我哋咧可以喺呢一度。咁嗱，呢度有一張台咧，拉出嚟之後咧，擴大咗。咁其實咧，呢張凳仔咧，呢張凳呢個凳仔嚟嘅，呢個係可以坐，因為呢度咧係鞋櫃嚟嘅。打開有鞋櫃嘅，係啊，哇！可以放好多鞋啊！啱啱講你聽睇到我樣嗰度咧，呢係一個智能化面板嚟嘅。哦。呢個面板以後有好多功能，但最重要一個就係嗱，我哋有一個手機嘅面板。是可以直接看到我們的安防，我們以前的屋企曾經被賊仔入過來三次，以後呢我們可以直接看到屋企，如果有賊仔入來，第一他會報警，第二他會將這個視頻會直接發一個短信在我們手機裡面，因為我們這間屋有很多智能化，很多新的科技，還有很多面板，很多開的窗，所以我幫你們準備了一個面板的說明書。哦，頭先我哋係見到好多嗰啲面板啊，但係唔知係點樣用。咁我哋咧就會有一個效果圖啦，即係講係邊一個廳邊個房。咁佢嘅每一層樓都會有嘅。呢個唔係智能化俾我哋嘅，係我哋自己重新去編輯，同你哋屋企一對一咁樣去做翻出嚟嘅一個平面圖。哦，多謝曬，多謝曬啊！我哋嘅智能化啱嗰個面板咧，最仲有一個好有用嘅功能。以後阿婆婆或者媽媽煮完飯就唔使嗌，喂食飯啦，唔需要嗌，因為佢只要撳面板，佢每一層樓都會有一個對講系統。哦，食飯啦！係啊，而家就好斯文啦，食飯啦，食飯啦咁。係啦，係啦，好，公公婆婆。呢一層咧係你哋嘅住嘅地方，咁第一個要特別啲講嘅咧就係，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先進嘅一個淋浴，但係佢係一個好似桑拿咁樣有噴霧嘅。哎呀，真係多謝多謝，哎呀，你真係想得好周到啊！咁我哋就準備演示大招啦！咁我哋先下去，企喺你間房入邊。呢個房仲有嘢變？係啊。好，咁你哋就企喺度睇住我。係啦，嗱呢間房咧，啱啱我哋喺下邊個廳嗰陣時，我哋創造一個中空，就為咗我哋坐喺下邊嘅時候咧，就舒服好多。係咪？咁但係真正瞓覺嘅時候，呢個中空係可以唔要噶啦。咁我哋系咪可以嘗試將間房再變大啲咧？哇！哇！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三樓啦。哦。咁呢個空間咧，其實我哋仲有一個功能，係呢個地方係能夠合成一個臨時嘅客房嘅。係啦。係啦。咁點樣合咧？哇！係有多間房。我哋喺呢一邊。仲記唔記得以前嘅屏風啊？啊，係啊，記得記得，頭先見到好靚。係啊，咁如果係屏風，當我哋瞓覺嘅時候咧，如果呢係一個臨時嘅客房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將呢個屏風咧攞埋上嚟。哦，哦，好犀利，好犀利！佢其實係一個魔鏡。哇！係啊，如果佢點兩下咧，佢會關咗嘅。哦。佢一個手機。係啦，呢個實際係一個觸摸屏嚟嘅，因為點一下佢會著咗。咁然後咧，呢度有個秤嘅，你喺個秤，你可以攞出嚟。好，依家你可以試下，你踩上去咧，佢除咗係個秤之外，你睇唔睇到佢一個測試啊？可以睇到你係幾多公斤重量，同埋你而家健康狀況，佢點開嘅。呢個甚至有娛樂系統啊，有其他系統。咁呢個就所有人都可以點。咁你最後生就放你喺最上邊，
咁呢一度咧，我哋有個開關，係五樓嘅五號窗、六號窗，係啦。咁我哋就會喺個窗上面有標住嘅。咁其實咧，呢個可以開同埋關嘅，因為呢個係喺我哋接觸唔到嘅地方，所以我哋就會係一個關，就可以係關埋去。哇！好犀利啊！自動關咯。咁上邊呢個天窗咧，全部都係可以打開嘅嘅一個通風系統。爺爺，最尾有一樣嘢要送俾你嘅，咁但係我覺得你同依家屋企嘅感情都好深，咧就送一個禮物俾你。咁呢個禮物入邊咧，係我將你依間屋嘅一個過程，我寫住因為有愛，所以有家嘅味道。係啦，咁第一頁咧就係你間屋企嘅最舊最呢有啲星棚，係咪一棟爛嘅牆？咁跟住我就開始諗，我點樣去諗？我哋出咗好多個唔同嘅方案，跟住咧諗下呢個嘢點通風喎，點透氣喎？咁呢個咧就係而家我哋新嘅樓咯喎。咁跟住最重要咧就有一張畫，誒，呢個咧我將你一家五口咧，我哋畫咗一個樣喎。公公好中意踢波嘅，婆婆，咁呢個咧就你喎，你好中意做烘焙係咪？係啦，你爸爸。呢個女女，哇跳舞，咁最重要嘅就係呢條鎖匙啦。哦，老公，咁我就覺得呢一份嘢就係算係以前呢個百年老宅，俾你一個留念，俾你一個記憶。間屋係點嘅？唔記得間屋點嘅，你可以睇一睇。係啦，出嚟開門。多謝。雖然個禮物唔算好貴重，但係有冇你嘅相片啊？好，我就補翻俾你。係啊，要啊，要啊，要啊！真係一定要永遠記住。多謝啊！多謝。好。今天，黎家的百年老屋迎来第二次新生。伴随着改造的完成，黎家和这座房子的故事也随之翻开了崭新的一页。不经历风雨怎么见彩虹啊！多雨的季节，广州呢今天是骤雨初歇，而李老先生他们一家已经过上了阳光灿烂的生活，老房焕发了生机，人住在里边也显得年轻了不少。那这套房子整个装修下来花了多少钱呢？来汇报给您，地基的结构总共花了35.2万元，那室内硬装呢是34.1万元，软装的部分总共花了11.2万元，总价80.5万元，您猜到了吗？那今天的梦想改造家就到这里了，感谢您的收看，下周的同一时间我们不见不散。